原标题：非洲最边区国家，八成国土备战，邻国还建了2700公里防御墙。要说到最边区的国家，当属哪些实际独立而又未被世界广泛承认的国家，成为了具有争议的地区。例如大家熟知2008年独立的科索沃，虽然被108国承认，但没有被联合国认可，依旧算不上绝对的主权国家。其实在非洲有个国家更惨，那就是西撒哈拉，全称为阿拉伯撒哈拉民主共和国。西撒哈拉于1976年宣布独立建国，至今只有47国承认，且八成国土被邻国摩洛哥占领，是一个具有争议的国家。西撒哈拉顾名思义，位于撒哈拉沙漠的西部地区，在历史上长期被阿拉伯人控制。从大航海时期开始，西撒哈拉先后遭遇到了葡萄牙和西班牙的殖民。二战结束后，许多老牌的西方列强逐渐走向没落，西撒哈拉人抓住机会组织武装寻求独立。西班牙在被折腾了够呛之后，终于同意放弃西撒哈拉。不过西班牙在临走前还不忘继续作恶。1975年西班牙与摩洛哥、毛里塔尼亚签署协议，直接将西撒哈拉一分为二，全部分了。摩洛哥得到北方的17万平方公里，毛里塔尼亚得到南方的9万多平方公里。面对着被瓜分的命运，西撒哈拉人只好拿起武器反抗，并在1976年2月宣布建国。由于西撒哈拉人少又穷，于是先决定集中力量对付相对弱一些的毛里塔尼亚。在阿尔及利亚的帮助下，西撒哈拉人不断打游击战，不仅袭击了毛里塔尼亚占领区的铁矿，还破坏重要的铁路线，搞得毛里塔尼亚焦头烂额。加上毛里塔尼亚国内发生政变，在1979年毛里塔尼亚终于决定放弃所占的区域。不过西撒哈拉人还未来得及高兴，野心勃勃的摩洛哥直接出兵抢占了毛里塔尼亚放弃的地区，并不断向西撒腹地推进，占领了西撒哈拉 80% 的国土。更过分的，摩洛哥不断向西撒哈拉地区移民，还建了六道总长2700多公里的防御墙。后来在非盟和联合国的调停下，西撒哈拉和摩洛哥于1991年才实现停火，结束了长达16年的战争。西撒哈拉人悲惨命运得到了联合国的同情，联合国大会多次重申西撒哈拉人有权决定自己的命运和选择是否独立。不过由于西撒哈拉地区发现了大量的矿产，摩洛哥死抓着占领区不放，而且还声称对西撒哈拉具有主权，导致西撒哈拉独立公投一拖再拖，无限期推迟，至今都没有举行。西撒哈拉虽然极度闷热和缺水，但也不是贫瘠之地，因为地下发现了大量的矿产，磷酸盐矿、铜、石油、铁都比较丰富。正因为如此，很多国家为了争夺利益卷入其中，致使西撒哈拉至今未能成为完全独立的正常国家，也只控制了约6万平方公里的荒芜沙漠地区，可谓是悲催到了极致。西撒哈拉全国约55万人，穷得叮当响，人均 GDP 在1000美元左右，常年依靠联合国救济维持生计。人口主要集中在全国三座较大的城镇，首都为阿尤恩，差不多成了大型的难民集中营。西撒哈拉虽然有47国承认，但这些国家几乎都是清一色的小穷国，没有得到任何一个具有影响力的大国承认。所以西撒哈拉成为了实际独立而又非常悲催的非正常国家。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